川普来了，这个世界会有什么改变呢？俄乌战争立刻就会结束吗？今天带你一块来看。嗨，大家好，我是治愈。川普当选了，今天跟大家来聊聊全世界会怎么样做转变。当然，川普呢在竞选过程当中不断的告诉大家，拜登做不到的我都可以。其中一个拜登做不到的是什么？就是阻止普丁。好，川普说我可以。他说他上任之后1天之内搞定普丁先生。好，那我们就来看到他怎么搞定普丁先生了哦。好，但是呢，其实应该要先告诉大家这么讲哦。在过去的川普当总统的那4年，我们看到的他跟普丁感觉关系挺好的，在未来的4年当中还会是这样吗？打一个大问号，因为呢时空背景已经不一样了哦。当年的普丁，未来的普丁，这当中隔了一场俄乌大战，而且隔了这4年持续拜登时代的中美对抗，所以呢，这世界已经变了。川普信誓旦旦这个拍胸脯说，我跟普丁麻吉好朋友，我说的他都听。好，那不一定的哦。好，我们就来看看啊，这个川普所说他1天搞定俄乌战争，真有可能吗？那我们就要从俄罗斯为什么已经不是以前的俄罗斯开始说起了。俄罗斯最近啊结束了一场非常重要的在他举办的会议啊，叫做这个克山会议，就是金砖国家的高峰会。那这金砖国家呢，在这过去一段时间当中，在这个民主阵营、非民主阵营不断的对抗当中，慢慢的，你看到感觉很像是时势造英雄。金砖国家这个组织呢，如果在未来10年、20年后，我们还在这里有机会跟大家来讲国际情势的话，我相信它会是我们常常挂在嘴边一个非常重要的组织。就仿佛今天你在讲那个 G7 如何，那个 WTO 又怎样了，欧盟又怎样，北约又怎样，以后大家会经常听到金砖国家做了一个什么样重要的决议，影响到全世界了。金砖国家呢，今天你会看到它可能还在长大当中，它可能还在完整它的组织，它可能当中的成员可能要经过一些什么样的磨合，你跟我都在见证历史。我们就来看看10年、20年我的预言有没有对哈。好，我们来看到这个为什么讲时势造英雄，因为刚好就是这样的一个时代，刚好就是这个全球化已死的时代，刚好就是这么一个全球在脱钩的时代，刚好又产出了川普这么一个奇葩，他就是一个美国至上 American Great Again， 然后呢我就只要 American Great Again， 其他人都去死没有关系，有这样的一个总统。于是呢，世界老大、世界警察的领导人是这样的心情，只要我自己好，自扫门前雪，其他人都去死，不关我的事。有这样的一个领导人，于是呢，你看到这样的时势就造出了这样一个金砖国家了哈。好，金砖国家我们要简单告诉大家，它的一个这个在全世界经济体量呢是超过4成，接近5成，它还不断在扩员当中。然后呢，这些国家呢，你通常会觉得说，这个很多西方国家以前我曾经看过一篇这个应该是美国的华盛顿的报道，他这样写，他说金砖国家那个时候才刚要组成，他形容它叫乌合之众。好，然后形容他说那是一些穷国家的一个组合，然后说它是一些独裁的，说它是邪恶的国家，类似这样的一些很负面的词。但是呢，现在你看到越来越多加入的，连 OPEC 的国家都加入了，你看到连中东的油国都加入了，你看到有很多北约国家也想加入了，世贸组织的国家也要加入了，各种的，所以它已经变成了一个慢慢正在成长的一个经济组织。好，那这样的一个组织呢，刚刚讲到它的世界的经济体量占了4成多了哦，以后可能会慢慢的往大了方向走。然后呢，你再看到它的人口也非常多，几乎要占了全世界1半的。然后呢，这些国家有一个特色哦，它都是这个所谓我们讲南方国家，就是它的经济正在崛起当中的国家，不像是我们看到的那些美国国家，它是成熟的经济体哦，不一样的。那成熟经济体它维持它，那当然它已经是既有的优势哦，那当然有它优势嘛。但是呢，这些正在成长茁壮的一些经济体，它其实它的成长空间是大的哦，那当然可塑性也大。
好，现在我们就来看这个金砖国家，大家说这就是所谓的多极世界。那这个国家呢，它有这个金砖国家组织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这些国家他们可能各有各心思跟盘算，他们也可能不是手连手心连心，也不是这个样子的。比如说中国、印度，可能他们有一些边界争议，可能比如说这个当中的哪个国家又跟哪个国家有心结，谁跟谁我又不想跟你好之类的，但一切都无损于这个国家在一起。有一个很重要的核心是，他们要降低对美国的依赖，他们不想活在美国制定的价值当中，他们觉得世界上可能有非常多的价值，不一定要活在美国人、活在西方国家定的规则当中。好，这是一个中心思想，然后呢，演变成了一个金砖国家组织。好，那这样的一个组织呢，又刚好我们讲时势造英雄，现在的美国，他希望维持他自己好，所以呢，他不想要再去这个全盘的吸收所有全球的贸易顺差，他不想再成为那个到处丢钱买别人家东西的人，他不想要。好，那再来一个，美国呢，他现在也不想要补贴欧洲的一些国防预算，他也不愿意再这么做，他不愿意无条件付出了。以前的美国呢，觉得我是老大嘛，对不对？我照顾小弟应该的，我有钱。我撒点钱给你，我开心，你要觉得我施舍你那种心态的，但现在不是了。美国现在也没有像以前那么有钱了，所以他也不想这么做了。那再像川普嘛，川普是眼睛满心满眼的钱，他什么都要赚钱，他就不愿意这样花钱。所以呢，你就看到现在的这个金砖国家组织是这样。那俄罗斯呢，它是今年的一个轮值主席国。那你看到更是普丁不断的讲多极世界观。那这个多极世界观呢，我们就来看到他怎么样发挥在他的俄乌大战当中。好，那俄罗斯呢，现在跟这个乌克兰打仗，哇，已经打到900多天了，不得了了哈。好，那这个仗打到什么时候？现在已经打到。本来你觉得这个仗很有意思，我觉得以后要拍电影的哦。这个一开始你觉得这个俄罗斯说我一定轻松拿下，你就发现没有，这个乌克兰这个硬骨头很难啃。好，于是呢，这乌克兰夹着欧美大量的一个军援，然后反扑。好，然后这个俄罗斯普丁好像打得有一点灰头土脸。然后呢，这时间拉长了之后呢，我们来看乌龟比命长，对不对？好，我们来看谁气长。这个感觉这欧美也不是傻子，一直投钱坑啊。那于是呢，感觉好像俄罗斯好像厉害起来了。厉害起来之后呢，这个欧美就说那我给你更厉害的武器。哎呀，好像普丁又被压下去了。但是呢，撑到现在了，感觉不行了哟，尤其是川普可不想一直在这样砸钱，所以我们来看到最近这个川普据说啦。普丁这样说，普丁说，川普提了一个和平计划。和平计划是说呢，你乌克兰所有的俄语区讲俄语的人都划给俄罗斯，这样我们仗就不要打了。搞定，没事 ，OK， 回家睡觉。好，但是呢，泽伦斯基说不要啊，哪有这回事啊？为什么不要？因为如果把所有的俄语区讲俄语的人通通划给俄罗斯，那不得了，那等于呢是要把一半的乌克兰全部割给俄罗斯，那不行。所以呢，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泽伦斯基是不同意的哦。但是呢，川普真的有这样的提议吗？也是一个问号，因为这普丁说的嘛，对不对？好，那所以无论如何，现在呢，如果是这样的一个方式的话，应该是泽伦斯基是不可能同意乌克兰会 say no 的哦。那乌克兰还是持续的要跟俄罗斯拼到底。好，那我们来看你怎么拼。现在越拼越没力，好，怎么说呢？我们来看一下乌克兰哦。虽然呢，乌克兰一直讲说它有非常多的这个欧美给它的军援，但是呢，老实讲，美国的军援，你看好像每次都很大包，对不对？拜登的话说得很满，我给你多少亿，多少亿，多少亿，对不对？我给你这个那个这个的。好，但是民主国家就妙了，可不是总统说了算，我要经国会打。所以呢，到目前为止据说美国呢，它要拨给乌克兰的预算大概不到10%。所以呢，其实今年来讲，这个乌克兰真的很辛苦，现在已经有一点到最后弹尽援绝的感觉。他们的士兵已经打到很累。你说，如果从战争第一天就上战场，一直到现在2年多了，900多天了。你累不累？我就问你累不累嘛？如果是我都累死了，算了，我死算了。那但是这些人要撑在那个地方，每天承受这样精神压力的，好，人力吃紧，物力吃紧，没有军援，然后呢，他们要征兵，但是征不到。他们现在呢，乌克兰动员令，但是动员令是25岁以上。欧美国家说，那你就兵不够啊，你把它放宽啊，25岁以下也来当兵啊。但乌克兰现在没有办法，因为他如果要这么说的话，所有家长可能要跟他来一个反扑。这个泽伦斯
自己怎么办？所以呢，你就看到现在他们的状况是弹尽援绝，他们的装甲、他们的武器、他们的炮弹、他们的人力几乎没有。那现在伤亡如此惨重，所以他们在战场上呢，最近最新的战况是他们又节节败退了哦。所以呢，你说19战，你乌克兰撑得过俄罗斯吗？恐怕很难，所以这是非常为难。再来呢，就是美国的这个国防部长奥斯汀，他最近就拜访了这个乌克兰，然后呢，到首府去的时候呢，基辅去的时候呢，他就这样讲，他说啊，这个普丁呢，到目前为止所有的战略目标他都没有达成，但是他没有说的是，美国当初夸下海口要帮乌克兰达成的战略目标，也一个都没有达成。然后据这个五角大厦的内部消息说呢，现在他们里面就是话对外讲话一定要讲很满嘛，但是回去讨论都是说怎么办？这乌克兰怎么办？这乌克兰怎么办？可不能输啊，怎么办？所以他们现在在讨论的是怎么让乌克兰活下来，怎么让他不要战败。已经不是当年说我要把这个普丁赶回去之类的，已经不是了。所以现在对于这个乌克兰支持到现在，很多欧美国家已经有点挺不下去了这是一个很大的难题。好，那再加上最近有一份美国的调查报告，真的很有意思。好，美国这份报告叫做《美国新闻与世界》，它每年都会去调查全世界的军事实力，然后做一个全球军力的排名，然后呢排说谁是全球最强部队、最强军队，类似这样的。好，那今年呢？以前通常都美国第一名，那不用讲嘛，对不对？但今年俄罗斯第一名。妙吧？这是美国的一个媒体他们做的调查耶。好，那你就说他怎么调查？他其实是美国的宾州大学，它有一个模型，然后这个模型呢会去跑所有的军力。好，那你军力呢不仅仅是比你家船多少啊，炮多几枚啊，然后这个军队多少，没有，它综合评估，它还去评估你的战斗经验。你的战果，你在战场上表现，哎呀，你听到这些，美国输了啦，俄罗斯给你打那么多年呢，对不对？所以呢，你就看这一次呢，他说俄罗斯有丰富的战场战斗经验，所以呢，俄罗斯哇异军突起，现在第一名。所以呢，这个超妙的，美国的新闻与世界这样的一份这个杂志呢，然后呢，他做出的全国的军力实力的调查，俄罗斯第一名，好，第二名才是美国，然后第三名。以色列，因为人家也是打出很多经验来，就很妙了哈。好，那无论如何，这只是这个搞笑的告诉大家一下哈。这个俄罗斯，你当然啦，这个人家不是讲这个打久了就是有经验嘛，对不对？久病成良医嘛，这个病久了我也可以当医生嘛，类似的。好，但是呢，我们要回归主题，要带大家来看看以后的国际情势会长怎样哦。好，我们刚刚在告诉大家说，这个俄乌大战呢，这个俄罗斯已经不是当年的俄罗斯，不是那个可以跟这个川普你好我好啊，多少听你一点美国话，不是那个样子的哈。现在呢，未来我们看到从金砖国家的越来越多人愿意加入，你就看得出来未来的世界会是什么样子哦。在川普重新回到白宫，未来的世界里，我们可能会看到的是世界经济的放缓，我们会看到全世界正在脱钩当中。那你知道啊，这个合久必分，分久必合哈。合久了要分开的时候，一开始阵痛期很痛的，你就想到手粘到强力胶，你要把它撕开来，妈呀，脱一层皮啊，那个感觉。现在刚刚开始在裂解这个世界的时候，从单极要裂成多极世界的时候，那个阵痛期会让世界经济放缓的。然后呢，世界经济放缓了，尤其但你看中国因素，在2025年，你说白宫换成了川普主人，但是呢，你说全世界都要看川普脸色吗？不。2025年，亦或是2025之后的几年，你可能全世界经济你要看中国脸色，那你就要问我啦，中国经济在逆行，我看他什么脸色？就因为它逆行，你才得看它脸色。它可是现在全世界很大量体的经济体，它在逆行，你说我们都能够自身难保吗？你说我们都有可能就置身事外吗？真的不可能的哦。所以我们来看到，当这个中国的经济在逆行，然后当事件在裂解脱钩的时候，中国为了自保救它的经济，它会出很多狠招来救经济。那这些狠招呢，就非常会吸纳
其他的一些资金到中国市场。另外一个，中国为了要救它的一个它的内需市场不够大的时候，它要开始内需转外销，所以就会有我们之前常看到美国或西方国家在抱怨的这个中国把它的一些过剩的产能倾销到全世界，影响到全世界的一些供应链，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些呢都是中国所引发的一些全世界的经济的大地震。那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个就是中国的地缘政治上，你看到了它最近啊，在这个南海的问题、台海的问题，在西太平洋啊，我们看到这个印太战略的问题，这些呢都是让大家觉得未来可能世界也不是那么样的稳定的一个状况了。再来一个很重要，就是要面对川普这样的一个奇葩强人，那未来的世界你看到了中国，看到了伊朗，看到了俄罗斯，看到了北韩，可能会更加团结，变成了一个在西方国家眼中他们叫做邪恶轴心的一个组织了哈。好，那无论如何，这会是未来世界的多集当中的其中一集。好，那这一集就很妙了，这一集也有很多可说你知道吗？这一次我们看到了这个俄罗斯的战场当中，北韩的士兵出现了。北韩士兵呢，据说有1万人已经来到战场上了。好，这战场上就帮俄罗斯的士兵打仗。好，那帮他打仗，大家就开始好奇了。嘿，中国你知道吗？你们家小弟去帮人家打仗，你知道吗？结果中国呢怎么回应啊？他讲说，哎呀，这个他们都是2个独立的国家，那2个国家之间他们要有什么样的一个协议谈判，这个就是他们家自己的事情了哈。言下之意就是我好像也管不了哈。但是呢，中国持续观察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北韩呢，过去呢都是在这个中国，感觉就是掌握在手心，但是他现在有一点叛逆好，那其实呢就回归到这个当初北韩跟中国之间的关系了哈。这个其实在中国或者是在俄罗斯眼里，北韩都是那个这样子形容，来自地狱的同志。我曾经听过这么一句话，有人在形容这个北韩，他讲说啊，中国跟俄罗斯看他就是这家伙啊，能拿多少啊就多少，就是死要钱。但是啊，拿了那么多钱之后啊，他就只做他喜欢的事，烦不烦？你说这来自地狱的同志就这么烦，所以呢，他在中俄眼中是这样。那现在呢，中国很担心的是，现在金小胖跟普丁越走越近，越走越近，越走越近，现在连士兵都派到人家战场上去了。然后呢，那到底普丁你是拿什么东西换得士兵到我的战场上抛头颅洒热血？怎么样带着人头上我的战场去啊？现在有人讲了，他该不会换给他一些军事技术，换给他一些什么粮食，换给他什么不该给的核子技术吧？这个是现在西方国家很担心，中国也担心的。如果北韩它的一个核子技术再精进的话，如果它核弹技术再精进的话，你说南韩说那我也要发展核武啊，对不对？那美国当然很紧张，我也要有这个反核的设施来到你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离中国很近啊，所以呢，中国一直管着金小胖，其实某种程度是在保护自己。所以现在金小胖有一点失控啊，这个来自地狱的这个同志到底怎么搞定他，这也是很伤脑筋啊。于是呢，我们就看到川普上任了之后，这些我们刚刚讲的这么多的一些国际情势会变得越来越复杂，已经够复杂的状况，再加上一个奇葩来，会变得非常混乱。所以呢，你就未来可以观察的是，中国最近看起来比较低调，是北韩很高调。北韩很高调呢，你又看到了这个俄罗斯的态度。俄罗斯啊，他讲说我这个俄乌战场，我一只手就搞定，另外一只手我要去帮一下伊朗，中东状况我也要搞定一下。所以呢，你就看到这个俄罗斯感觉好像，在这个金小胖的帮助底下，这个普丁好像又拽起来了哟。好，那当然，川普未来的所谓全面关税大战又会怎么样？这个吹皱全球贸易的一池春水呢？这个世界会变得很混乱。相信以后我们的节目也会越来越精彩，我们会带大家持续来做关注的。这是今天帮大家准备的内容，希望你喜欢喽。我们下回见，拜拜。